立法委员的工作是什么呢？除了提法案、审预算、按表决器之外，在立法院不用开会的休会期间，他们要干嘛呢？卧槽国会测速机推出立委的暑假作业，带大家一起来看看立委的暑假都在做什么吧。原住民族的选区非常特别，原住民族的选区是全国，所以我也去屏东，我也要去高雄，我也去新竹，那当然自己的部落也不能忘记，或自己所在的花莲。My great grandmother, who's a shaman, who's a shaman, and this is my grandmother whose name is Gulas.其实有蛮大的差别，其实工作都还蛮密集的，可是工作的形态跟内容就很不一样。像在立法院，我大部分的时间是留在立法院里面立法，审查一些法案、行政规则，但我必须坦诚，大部分的时间我是 base 在台北啊，因为我比较经常需要每天往返的是立法院。可是到了休会的期间，我就必须到不同的部落，那就是会全国在不同的地区跑。那我们的选区是非常的广，但工作的形态就会变成跟人接触更多，而且这种接触可能不是婚丧喜庆去握握手去致辞，而是要跟更多部落在地的人沟通。我为了这个牌子，只是说我要让这个学校真的落实在这个东西，就说孩子们真的认同这个家乡。一个民族要让他能够振兴，或是他的文化能够传承，最主要是语言。如果你想专业的立法、专业的问政，那你一定要是在有民意基础上的问政，有民意基础上的立法，那贴近部落或贴近人民，应该是我们这些尤其是不分区的委员，那他很重要的使命跟工作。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在休会的期间，只要不需要开会的时候，都会尽量的到部落去倾听各式各样不同的需求。平常我们在开议的时间，我们没有办法一个一个去参加他们的活动。那现在很多重要活动都在暑假的期间，那所以我除了中正万华基本的本来基层的这些普渡啦这些活动一定要跑以外，我就也都趁这个时间能够尽量去参与。那很多年轻的活动，他们过去很难找到说在政治界里面能够代表他们的人，他也很希望我们去。所以我们通常在这个取舍的时候只有一个办法，就是我们尽量让我们团队的人更多，然后我不能去的时候，我也会希望我们团队的人可以去啦。我最大的任务就是希望能够跟所有的在开会期间我不能去的这一些邀约的，给他们因为他们很多事情都还是希望当面跟你讲。委员的暑假作业是什么？我真的是没有一种暑假的感觉，完全没有。行程真的是很特别，就是又要顾到我们国际上的宣传，那自己选区的重视的议题，然后青年的议题，所以我想对我来讲暑假没有放假的感觉，对，完全没有。